是敏捷尔的总讲师，我叫张淑棉。那么很高兴呢，今天能够来跟各位分享，以及让各位更了解敏捷尔公司的整个体验的护肤流程以及标准的话术。那么我想在还没有整个体验流程的过程当中呢，我要很清楚的让大家知道，这一卷 DV 光碟呢，我是希望能够透过在拍摄的过程里面，让所有的伙伴都能够学习到真正的一个完整的标准的体验流程。那将来呢，当你从会员晋升到经销，晋升到代理，甚至于到我们公司的高聘总代跟总监的时候，你能够把这样一个很标准的流程传承下去，而让你的会员他们能够很简单的复制。那希望能够透过 DV 光碟，让各位能够在很短的时间内学到非常简单又标准的一个体验流程。那么今天呢，我们的 model 是我们的吕佳美。好，那假设呢，待会那个整个体验流程的过程当中呢，所有的每一个细节的部分，我希望能够让大家每一个伙伴都非常的清楚知道。所以呢，当一个客户他进到我们的体验室，或者是你本身到你的伙伴家中去做体验的时候，你所呈现出来是要非常的专业的。好，那假设今天我们的场景是在我们的分公司里面，那在分公司呢，通常我们都会有一个美容床。好，那美容床呢，你首先呢，在客户他还没有来公司体验的时候，你必须要先准备几个东西哈。首先呢，很标准的就是你的美容床上面必须要准备3条毛巾。那第一条毛巾它是铺在美容床上，那第2条毛巾呢是待会我们要帮客人做头发的包扎使用的。那第3条毛巾呢是可以要围在客户的胸前，让客户他在整个体验过程当中，小黄瓜汁或产品不会用到客人的那个衣服。好，那除了美容床上面毛巾的准备之外呢，你必须要准备的就是我们的脸部的7瓶的保养系列产品，以及我们的粉底霜。好，那还有呢，我们底下的水也都已经准备好了。首先你必须要准备2桶水。那为什么要准备2桶水呢？第1桶水是在第一次帮客户做脸部清洁的时候使用的。那第2桶水呢，是在帮客户做皮肤的软性清除，也就是所谓的去角质的时候使用的。还有准备垃圾桶，准备我们的卫生纸，以及磨好的小黄瓜。好，这一点要非常非常的注意，因为常常有很多的伙伴，好，可能他的这一些东西都没有准备齐全，他的器材、他的产品都没有准备齐全，就让客人直接躺在美容床上。那到时候呢，你必须会有很多的干扰，那这个都是您必须要非常非常的去注意到的。好，那假设佳美呢，她是我们今天的客户。好，那待会呢，我在跟佳美互动的过程当中呢，请各位伙伴一定要好好的去仔细的听清楚，在整个互动的过程，以及我在讲解产品的时候，有哪一些需要注意到的事项。好，那所以呢，待会在互动的过程里面，大家一定要好好的、非常仔细的去了解整个过程。那么首先呢，我们要先帮佳美把头发先包起来。好，那包头发呢，为了就是不要让待会我们在整个体验的过程当中，能够让它更加的顺利。好，那我们在包头发的时候呢，你要记得就是把他的头发整个往后拨。好，那我们讲过这一条毛巾呢是做头发包的，就是包头发的时候在用的。那你的手整个是服帖的，你的手到哪里，你的毛巾就跟到哪里。好，手到哪里，你的毛巾就跟到哪里。好，那整个呢，把他的头发往后拨。那毛巾呢，通常是放在额头的正中间，大概取1半的距离。好，那你要记得它的耳朵的部分，你要把它拉平拉好。接着把它转过来之后呢，一样第2个部分，你的手到哪里，你的毛巾就跟到哪里。好，那最后呢，就是把毛巾整个往后拨之后，毛巾用整齐。好，那头发包好了之后呢，要记得帮他把他胸前的毛巾铺上去。好，那我们在铺毛巾的时候要非常的注意，你不要从前面，因为一个影子的晃过会让客户觉得没有安全感。你可以从左边或者是从右边都可以。好，那我先从左边把毛巾好往它的颈后塞住，固定住。接着呢，一样
把它整个毛巾塞住。那因为现在是冬天，所以呢，它有穿高领的，你必须要把毛巾往高领的地方塞。好，然后整个往后塞之后呢，接下来告诉我们的伙伴说，我接下来要帮他做体验的动作。好，那体验的时候呢，我们通常都会准备一个口罩。好，那口罩呢，你是等于是你跟客户彼此的一个尊重。那因为呢，今天是在整个拍摄 DV， 那为了能够让声音跟影像更加的清楚，所以呢，口罩的部分我就没有使用。好，但是你们在帮客户体验的时候，记得口罩一定要携带住。好，那接着呢，我们首先帮佳美就是分析她整个皮肤哈。那一般来讲的话呢，我们在我们的事业商培训班里面就会上到这一堂课程，就是各类型皮肤的分辨。所以呢，当客户整个躺在床上美容床上的时候呢，你要记得哦，不要直接洗面乳拿了就帮他洗脸了，一定稍微的先让他看一下他的肤质，然后呢，让他知道说哦，他的皮肤状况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那待会我们整个体验过程大概需要多久的时间？好，那还要准备一个镜子，好，准备一个镜子，然后让佳美来，佳美你看一下。我等一下要帮你先做清洁，所以你看一下你皮肤哈，好，因为现在冬天了，所以你的皮肤有点在过敏，好，所以呢，佳美的皮肤呢 ，OK， 这个镜子第一个动作一定要先给客户看，好，那紧接着呢就跟他稍微的解说，好，那他的皮肤呢稍微有一点点在过敏，尤其是在 T 字带的部分，好，所以待会呢我们在整个清洁的过程当中，假如你的皮肤有一点点刺刺的、痒痒的，那个都是属于正常的现象。好，你稍微的忍耐一下。好，那我们体验流程大概是30分钟。那待会整个体验完了之后呢，我再跟你分享我们的产品的特色。好 ，OK。那首先呢，要帮他做的是第一个，我们保湿净肤露的一个清洁的动作。我先帮你做洗脸。好，那我们的洗面乳呢，它本身哈，看一下我们的洗面乳，它本身哈不含碱不含皂。好，那净肤露呢，它洗起来的感觉非常的好。那一般呢，像外面的洗脸的卸妆，它是分开的，而且呢，可能你一次要用3-4瓶清洁才清洁的干净。那我们米歇尔的那个净肤露呢，它就是本身有卸妆跟洗脸的功效。好，我先帮你做洗脸。好，那大概2滴的洗面乳，直接再加一点水。好，那我们在洗脸的时候哈。我们在洗脸的时候呢，就是一定要记住，它有一个标准的流程。要么你就先从下巴洗，好，下巴一直洗到额头；要么你就是从额头往下巴洗。好，就洗脸的时候是由下往上，或是由上往下。哦，你不要这边洗一洗，这边洗一洗，这样的动作是不完整的。好，那在洗脸的时候，你会发觉，泡泡怎么那么少？因为我们任何清洁的用品，它是利用细泡泡的方式将脸上的脏东西带离，所以呢，如果泡泡越大的话，它的含碱跟含皂性会越高。所以你会发觉米歇尔的洗面乳，我们的净肤露，它洗起来是非常的舒服，甚至于呢，洗完了之后皮肤都不会紧绷。好，那我们在整个洗完了之后呢，要记得帮它整个先做擦拭的动作。好，那我们一样哦，在擦脸的时候也是由下往上，好，由下往上。好，那这个是我们的消毒纱布海绵，你一般在美材行里面或者是公司也都可以买得到。哦，那以前我们在做美容的时候，几乎我们的海绵它都是属于那种可以回收式的，但是那个比较不卫生，所以呢，现在呢我们都是用消毒的纱布海绵，也就是这个客人他体验完了之后呢，就可以直接让他带回去再使用几次，或者是你可以直接把它丢弃掉。好，那这是第一道流程哈，就是我们在脸部清洁的部分。好，那清洁完了之后呢，假如说今天他的皮肤角质层比较肥厚的话，我们可以再进行第2步的清洁。好，那第2步的清洁呢，我们会使用到我们的美肤粉，还有我们的保湿净肤露。好，我们米歇尔的保湿净肤露以及我们米歇尔的美肤粉。好，那使用的方式呢非常的简单，你只要将美肤粉大概到5元硬币的大小，以及2滴的我们的净肤露，在手掌心轻轻的搓揉一下之后，在他的脸上做按摩的动作就好了。好，那我们在倒保湿
那个净肤露前呢，美肤粉你要先稍微的放在手掌心哈。好，那因为现在是冬天，所以它皮肤角质层会比较干燥一点，所以我们的美肤粉稍微的不用量太多。那我们的净肤露呢，你可以按2滴。好，那2滴按压完了之后呢，我们的第2桶水就准备好了。你可以稍微的怎样搓一下，让它调和。调和完了之后呢，全脸再帮它做清洁的动作。有一点点那种中药的味道哈。我们的美肤粉本身有23种的水溶性草本植物下去做提炼的。好，那美肤粉呢，一般我们可以做一个深层的清洁，还有去除皮肤的老朽角质，以及清除我们的粉刺。好，那待会呢，在敷脸的时候也会使用得到。如果有一点干的话，你可以再加一点水。好。好，一样的，我们清洁完了第2次之后，一样帮他把脸上的清洁用品。帮它做一个擦拭的动作。好，你会发觉我在擦的时候是轻轻的，然后慢慢的做擦拭哈，力道不要太大。好，那我们记得要在帮客人体验的时候哈，我常常看到我们的伙伴会有一个动作，就是呢手上的水直接往美容床上擦。这是一个很错误的示范。你美容上你的手上的水呢，你可以我们的纱布用完了之后，稍微的这样按压一下，因为你的手是干净的。那如果你直接往美容床上擦的话，很容易造成美容床的发霉，还有细菌的滋生。好，所以呢，记得整个擦完了之后，只要轻轻的往手上稍微按压一下就可以了。好，那在擦脸的过程当中哈。有几个秘诀，就是有孔的地方一定要擦干净。哪个地方有孔？第一个，眼睛的眼孔的地方、眼窝的地方，还有鼻孔，还有嘴角的附近，就是凹陷的地方，你一定要擦干净。还有我们的整个下巴的部分，整个擦拭。好，那擦完了之后呢，一定要记得帮它做轻拍的动作。洗完很舒服哈。好，那。等一下，我会帮你做第2道，就是我们的保养品的导入。好，那待会先帮你用滋养液，我们的嫩肤液。OK， 那现在头发有点乱了哈，可以再把它包一次。好，好，那接下来下面我帮你擦的。我们帮你擦的是我们米歇尔的嫩肤液。好，那我们的嫩肤液本身呢，它完全没有酒精跟香料，而且它含有高单位的保湿因子。那像你现在的皮肤有一点点在过敏的情况哈，我们的嫩肤液它本身也有镇定跟镇静的效果，还有稳定的效果。冬天你要记得多拍1次，皮肤会比较舒服。第2次。好，那我们在拍嫩肤液的时候呢，你要记得直接轻轻的，然后全脸下去轻拍。我常常看到有很多的伙伴哈，他们就是直接在手上搓很久，可是你知道吗？在搓揉的过程，可能那些嫩肤液已经都被你的手吸收了。好，所以我们记得滴到手掌心，马上全脸轻拍，让皮肤做吸收。那第2瓶呢是我们的精纯露。好，那精纯露呢，大概按1滴至2滴的量。那待会呢帮你擦的时候，我们的精纯露可能因为你的皮肤有一些隐性伤口，所以会有点刺刺的，所以稍微的忍耐一下下。好，那精纯露呢一样5滴在手掌心。
好，在我们的脸部，不是手掌心，在脸部，然后轻轻的下去做按摩的动作。好，那这一些按摩的手法跟技巧呢，我们在我们的那个事业商培训班，或者是在我们的美容的一个初中高课程里面都有上到。好，擦完了之后呢，第3道程序是我们的润肤乳液。好，那润肤乳液呢，米芥的润肤乳液它可以当眼霜、颈霜以及我们的乳液来使用。好，那一般针对皮肤的细纹啊，还有包括我们皮肤的黑色素的沉淀，因为它里面含有丰富的紫罗兰花草，还有我们的植物性胶原蛋白，所以它本身有抗老化的效果。好，那使用方法也非常的简单，一样点5滴在脸上。点5滴在脸上之后呢，眼睛的部分你也可以稍微的做一下加强。如果你在家的话，哈，你记得脖子的地方，哈，你可以顺道做一下保养。好，这是我们的保养的3个步骤。好，那我们白天是擦日霜，那因为呢，待会我们要用小黄瓜做面膜敷脸，所以我们会用晚霜先做打底。好，那我们的晚霜呢，我们的修护液霜本身里面含有3白皮跟甘草抽提物，它对皮肤的抗过敏的效果、保湿、美白跟滋润的效果都非常的好。好，那尤其是像现在冬天的季节来临呢，如果你是敏感性肌肤的话，很容易起小疹子。那这一瓶我们的修护液霜，它就有很好的一个代谢跟抗敏效果。好，那使用方法也是很简单。通常呢，我们现在目前那个液霜里面呢，我们如果说有附挖勺的话，你可以用挖勺直接挖。好，那如果说你自己使用的话，哈，我们就从上面的地方轻轻的一样挖上来之后呢，在我们的脸上点5点，好，点5点。那点完5点之后呢，我们再下去做按摩的动作。那有很多的我们的伙伴会想说，张老师，我们的液霜哈好像不太容易推耶，而且好像都吸收不进去耶。其实我要跟各位分享哈。因为姜木的产品，事实上它的渗透率跟吸收率都非常的好。那液霜本身，因为它是属于霜状类的，你只要呢轻轻的把它做推匀的动作，其实它大概经过了1-2分钟，它就完全吸收进去了。好，那你从 DV 袋里面呢，你看现在从那个荧幕上面你也可以看得到，它现在白白的，可是大概过一下子，我稍微的按摩一下，它就整个吸收进去了。好，有没有？它已经完全吸收进去了。事实上，姜木的成分哈，它比一般物理性的产品，几乎它的活性几乎高出数十倍。而且使用姜木的产品哈，有一个特色，就是它完全是没有副作用的。那它本身呢，就是适合任何的肌肤来使用。OK。好，接下来呢，要帮佳美做一个敷脸的动作。好，那敷脸前呢，我们的卫生纸，好，准备1、2、3。卷筒式的卫生纸，我们大概把它对折之后呢，先塞住耳后。那为的是待会呢，我们在敷脸的过程当中，小黄瓜是不会滴落到它的衣服。好，那塞完了之后呢，小黄瓜。好，你可以用研磨器或者是果汁机下去做研磨的动作。那研磨完了之后呢，我们大概使用5到10元硬币大小的美颜粉，好，我们的美肤粉。那美肤粉呢，你轻轻的倒上去之后呢，这个塞头有的伙伴他可能会觉得不太方便，所以都把它拿起来。那在倒的时候要非常的注意。那假设说平常你在使用的话，你的美肤粉可以用一个塞头塞住。那要记住，美肤粉因为它是干燥研磨的，所以尽量不要碰到水。好，然后把它放在比较干燥的地方。好，那如果说呢，美肤粉使用完了之后呢，你要记得帮它做一个搅拌均匀的动作。
好，那如果有一些小黄瓜它本身我要跟各位分享，因为小黄瓜里面含有丰富的维他命 C， 而且它对皮肤的一个镇定还有美白的效果非常的好，好，所以小黄瓜它是一个很好的敷脸的面膜用品。那当然，因为小黄瓜它是属于大分子的，好，那如果有的人说，老师我那直接用小黄瓜敷脸，那效果好不好？当然也可以，但是呢，它只是在皮肤做一个短暂性的一个改善。那真正呢，要让皮肤达到真皮层做吸收，是我们的美肤粉。好，因为美肤粉呢，它已经经过提炼，那甚至于美肤粉跟小黄瓜，它会变成一个微量分子。那微量分子就是所谓的矿物质，它让我们的皮肤能够真正的达到一个吸收的状态。好，所以敷脸前你要记得一定要先做面膜打底，那接下来做敷脸的动作。好，那小黄瓜冰冰凉凉的，所以呢，你要帮客户做体验的时候，你要告诉他说，小黄瓜有点凉凉的哦。好，那从下巴，好，一样用指腹的部分下去按压，下巴指腹的按压的方式。好，那我们要记住，我们在敷小黄瓜的时候呢，也是一样一个区域一个区域，下巴敷完了再敷脸颊，脸颊敷完了之后呢，再敷额头，好，或者是从我们的下巴敷上去脸颊，敷额头，然后整个再敷鼻子。那我们在敷小黄瓜的时间呢，通常大概是敷15到20分钟。那皮肤如果比较敏感的伙伴的话，我们大概可以敷10分钟就可以了。好，那在敷小黄瓜的时候呢，你要记住要避开眼睛周围，还有我们的嘴巴。好，全部敷完了之后呢，我们可以准备3片化妆棉。好，那这3片化妆棉一次要做什么呢？因为我们的眼睛跟我们的嘴巴都没有敷到嘛。那一般现在的人工作压力比较大，然后甚至于呢，皮肤就是我们的眼睛的部分呢，它的保水度如果比较不够的话，你可以用小黄瓜汁下去帮它敷眼睛，它可以帮助我们的眼睛的一个色素的代谢，好，就是代谢黑眼圈。好，那眼睛疲劳的话，它也可以降我们的眼压，让我们的眼睛比较舒服，达到一个舒压的状态。好，但是你要记得哦，小黄瓜汁不能用太多，因为如果你用太多的话，它万一滴到眼睛里面，就会非常的不舒服。好，那嘴巴，因为女孩子都会画口红嘛，那口红我们都知道，假设你没有卸干净，或一般正常口红，万一假设有一些色素残留的话，我们的小黄瓜汁我刚刚讲到，它有美白的效果，所以呢，你可以顺便敷一下我们的嘴唇，做一个整个皮肤的一个就是嘴巴的一个代谢哈。好，那敷完了之后呢，紧接着你就要把我们的卫生纸稍微的往耳朵的前面，就是发际的地方，好，把它塞住。然后呢，因为敷脸的时间是需要15分钟，所以这时候呢，你就必须要再用卷筒式的卫生纸再做一次的加强，否则万一小黄瓜汁滴到客户的衣服，或者是流下来的话，也会非常的不舒服。好，那这段时间呢，你可以放一些轻音乐，好，然后呢，稍微的让客户休息一下。那敷脸15分钟，待会儿我们再整个清洁掉。那敷完脸了之后呢，这时候我就会请客户做休息。好，那请他休息呢，你不是就没事情做了。好，那请他休息的时候呢，我就会把我的整个推车上面的东西去换干净的。好，比方说我们的水要去换一桶新的水，然后再来小黄瓜，我们也小黄瓜用完的小黄瓜，我们可以稍微的做一些清洗。好，那在帮客人做体验呢，水尽量我们选择是体温的温度的温水，效果是最好的。好，那先让客户做休息，那15分钟之后呢，我们再帮他做一个完整的清洁以及我们的保养。
好，那我们现在敷脸的时间已经经过15分钟了，所以现在必须要把佳美脸上的小黄瓜把它卸掉。好，那我们在卸小黄瓜的时候呢，你不是直接这样推哦，你要记住哈，我们就是一样卷筒式的卫生纸准备起来。好，那在他的脸上稍微的按压一下，佳美我帮你把小黄瓜卸掉哈。好，那我们在卸小黄瓜的时候呢，我们就是由上，由上整个往下推。好，那由左往右，好，把整个小黄瓜卸下来。好，那小黄瓜卸完了之后呢，你要赶快把我们的脸上的小黄瓜的渣，还有其他的残余的部分，帮它做清洁干净。好白哦！你会发觉哈，小黄瓜马上跟美颜粉调和的，面膜敷完了之后呢，皮肤感觉就会很白，甚至于有的客户他的鼻头如果有很多的一些粉刺的话，你马上拿镜子给他看，他会觉得很神奇，因为整个粉刺的部分全部通通都代谢出来了。所以呢，使用米歇尔的产品，它的特色就是，它可以自然做代谢，根本不需要用其他的所谓豆针啊，或者是我们的那个蒸汽哈，帮它做清除。好，它有的时候直接敷脸就可以帮它做代谢了。OK， 好，那我们要擦脸擦2次。感觉很舒服，很舒服。有的时候客人还会跟我们分享说，哇，体验完了之后，敷完脸小黄瓜拿掉，觉得整个毛细孔都开了。因为它整个皮肤真的会很舒服的情况。那一般如果你在物理性，就是所谓化学性的一些保养品里面，你根本没有办法体会得到小黄瓜舒活面膜敷脸的一个特色。好，那你看一下镜子，好，刚刚那个鼻头的部分，而且你刚刚有没有发觉你的脸红红的地方都退掉了？对，很舒服哈。好，那我现在帮你擦保养品。OK， 那整个小黄瓜体验完了之后呢，你要记得帮它做一个日间的保养。好，那日间呢，我们一样先用我们米歇尔的柔彩嫩肤液哈。那嫩肤液呢，因为现在冬天，所以我的嫩肤液量会比较多。好，这一瓶是我们的嫩肤液。好，那嫩肤液通常我们就是2滴在手掌心，然后赶快全脸做轻拍，味道很香。对，它完全都是属于植物性的香味。那如果说像平常啊有长痘痘啊 ，MC 来前后会比较容易长痘痘，你可以用化妆棉，然后用1、2滴的嫩肤液敷在长痘痘的地方，它有很好的镇定，还有消炎的效果。好，那嫩肤液整个拍完了之后呢，那有些伙伴跟我们的客户会说，老师，那到底要让它先干掉还是不要干？事实上呢，可干可不干呐。好，就是你稍微的有点半干的情况之下呢，你再擦我们的一个活力精纯露下去，它可能按摩的效果会更好。如果你不赶时间的话啦，通常我会跟我们的客人讲说，假如你不赶时间，你的嫩肤液稍微做按摩，因为我们的嫩肤液跟我们的精纯露按摩之后呢，你会发觉你的皮肤紧致的效果非常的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米歇尔的一个精纯露里面，我们的精纯露它本身呢里面含有甘草次酸，还有我们的卵磷脂，还有我们的甘醇酸。好，那这一些成分呢都可以对皮肤的细胞的紧实，皮肤的紧实，然后包括活化我们皮肤的细胞，然后呢让我们皮肤的老朽角质做清洁，不是清洁，帮我们皮肤的老朽角质做一个代谢。好，所以呢你会发觉按摩完了之后呢，你的皮肤会达到一个容光焕发的好气色。好，那佳美，你有没有发觉刚擦上去的时候，你现在脸会觉得有点黏黏的感觉？对。好，这是正常的现象。有些人体验完了说啊，脸怎么那么油？其实那不是油，那是黏。好，因为我刚刚提到了精纯露本身里面它就是因为有一个卵磷脂。好，那卵磷脂它因为营养度非常的高，所以它的粘稠度会比较好。
好，那但是大概你擦完了，大概经过1-2分钟之后，它完全吸收你呈现的皮肤，它是自然的光泽度。好，那金纯露擦完了之后呢，我帮你擦我们的润肤乳液。好，那乳液我刚刚也讲到了，它本身呢可以当眼霜，还有颈霜来使用。好，那通常我都是先点5点。好，因为点5点这样子，我们的手在轻轻的下去做按摩的时候，它的效果就会非常的好。哦，你会发觉我整个在体验的过程里面，我几乎都是靠我们的指腹下去做按摩的动作。好，或者是呢，我们的脸保养的程序呢，你也要顺肤性。我们常在讲说，你有一套很好的保养品，但是呢，如果你用错方法不对的话，就没有办法产生真正的效果。好，那是使用任何的产品都一样。所以呢，你要记得我们在保养的过程当中呢，额头由下往上，脸颊是由内往外，然后轻轻的按摩。好，那你看我刚推到已经推不动了，脸已经没有办法推动的时候呢，表示它完全渗透跟吸收了，所以你就不要再推了。好，那我们的那个乳液擦完了之后呢，白天我们就是擦一个防晒，好，就是擦一个日霜。好，那我们的日霜它里面含有芦荟跟维他命 E 油，所以呢，它本身呢，防晒是防止灰尘跟防止紫外线对皮肤的伤害。那同时维他命 E 油呢，它也可以让我们的皮肤抗老化，因为我们都知道紫外线它除了会让皮肤晒黑跟晒伤之外呢，重点是它还会让我们的皮肤老化。好，所以呢，维他命 E 油它让皮肤预防老化的效果是非常的好的。好，那一样点5点。好，然后呢，在脸上用指腹轻轻的按压推动。我只要每一次在帮客户做体验的时候，我一看到这个客人的脸，我心里面都一直会想着说，哇，经过我的巧手之后，它都会美起来。结果真的每个客人体验完了之后都非常的美丽，所以呢，我也非常的有成就感。所以呢，各位伙伴，当你在帮客户体验的时候呢，你一定要心里面一直想着，它会变很美，它会变很美，这样它就真的会变很美。因为我们的那个心理的能量同时会经过我们的大脑，经过我们的手传达给客户。所以呢，有的时候你不要觉得说客户不晓得你在想什么，其实他都知道你在想什么。所以呢，你要用很真诚的心去帮你的伙伴、帮你的客人做体验，这样他能够深深的感受到你的用心。好，那整个体验完了之后呢，你会发觉，真正呈现一个容光焕发的好气色。好，那只要待会呢起来之后，再稍微的让他上一个口红，好，他的整个感觉就会很好。好，那最后呢，再请我们的客户看一下他的整个体验完的感受。哇，好亮哦！有没有很满意？很满意，对不对？很满意。OK， 好。那如果说呢，本身你的客人他没有上妆的习惯，那你就不用再使用粉底霜。那如果说他有上妆的习惯呢，你可以让他使用米吉尔滋润型或清爽型的我们的那个粉底霜。那粉底霜呢，基本上它等于是后续就是上妆前的一个再多一个防护。好，那如果说有需要的话，再把它擦上去这样子。好，那个我们现在江美她整个日霜擦完了，对不对？好，那要不要再擦一个粉底霜？你待会要不要出去？要哈。好，那我先帮你擦粉底霜。那粉底霜擦完了之后呢，你等一下再画个口红。好，那要跟伙伴分享我们的粉底霜它的那个浓缩的效果也非常的好。有些外面的粉底霜它可能要压2-3滴才能够达到一个掩饰的效果，然后才好像觉得比较够，但是我们的粉底霜只要1滴就可以了。好，那粉底霜一样我们也是用指腹，然后轻轻的做按压、按摩，然后把它推动，真的好美哦，好细致的，质感很细致，质感非常的细致，而且你会发觉你整个粉底霜擦完了之后几乎整个人的感觉气色都会非常的好。好，那你要记住脖子的地方也要顺便带动一下。
还有我们眼窝的地方。好，然后稍微的轻拍，让它做一个吸收。OK， 好，镜头有带到客户嘛？好，佳美。那你看整个体验完了之后呢，就是完整的一个护理流程。那让客户他照完镜子之后呢，你就协助让客户起来。好，那让客户起来的时候，你要记得先帮他把毛巾整个摊开，然后摊开完了之后呢，整个好，佳美，那你起来换个口红，我再跟你分享一下我们刚刚所体验的整个流程的产品。好，那制度的部分待会也会先让你做了解。好，那记得客户起来的时候呢，你要顺道来，慢慢的推他一把，然后稍微的帮他做，因为已经躺很久了哈，稍微按摩一下，拍一拍。OK， 好 OK。那以上呢就是米歇尔的一个整个完整的标准化的体验流程。那我希望能够透过这个 DV 光碟，让我们所有的伙伴能够在往后的作业过程非常的顺畅。那如果呢，你真正对美容方面，你还想要再更进一步的了解，比方说张老师那个海绵纱布要怎么擦拭，洗脸到底要从哪里开始洗，敷脸有什么诀窍，还有水温的温度也非常的重要。好，那这个其他的这些细节的部分呢，我想公司有我们的事业商培训班，以及我们的初中高的一个美容培训课程，都欢迎我们所有的伙伴来做参与。好，那我们今天跟佳美就整个体验标准流程到这边，非常感谢各位。希望米歇尔的所有的会员看了 DV 光碟之后呢，能够更加的顺畅，然后事业蒸蒸日上，业绩长虹。谢谢各位，谢谢。